客机史上最大规模的食物中毒事件。日本航空包机食物中毒事件。1975年的波音747包机上，344名可口可乐员工正做着巴黎浪漫梦，谁也没想到这趟航班会变成空中医务室。该航班由日航波音747直飞，载有近350名乘客，大多为日本可口可乐公司的销售人员及其家属，其行程为公司所提供的欧洲旅游奖励。这架专机载着乘客从东京飞往巴黎，并在安克雷奇和哥本哈根进行了2次快速停留。在第一次中途停留期间，早餐被装上飞机继续旅程。抵达哥本哈根时，196人中毒，144人需住院治疗，30人情况危急。实验室检测显示，食物中毒由金黄色葡萄球菌污染引起。原来阿拉斯加厨师的手部感染后没有正确包扎，导致了火腿污染。这也让日本航空随后规定，机组人员必须食用不同厨师准备的餐食，以避免全员中毒。虽然196人中毒，144人住院，但所有中毒乘客最终都康复了。最惨的还是那位餐饮公司副社长，自责到用生命谢罪。